吸烟的危害，相信大家都知道。吸烟不仅是危害自己的身体，也会对他人造成伤害。可还是有很多人吸烟，很多人也知道吸烟不好，想尽办法戒掉，可总是不成功。而为了提醒人们吸烟有害健康，瑞典的一家药店 Portigajartet 推出了一块咳嗽的广告牌，用极具创意的方式让大街上吸烟的人们感到脸红。这块广告牌位于瑞典首都斯德哥尔摩的 Odengatan 广场附近。当吸烟的人从这个广告牌走过，广告牌上的模特就会表现出非常痛苦的表情，对着吸烟的人开始咳嗽，同时还会发出咳嗽声，引起人们的注意，让吸烟的人感到不好意思。咳嗽之后，在广告牌上会显示一些关于戒烟的药品。这个广告牌的原理很简单，在广告牌中装有烟雾探测器，当检测到烟雾，广告牌上的模特就会开始咳嗽。不过，如果是一辆排着浓烟的汽车经过，会如何呢？这个广告创意是由瑞典的连锁药店 Portigajartet 委托广告公司 Extenhorst 的设计，目的是为了提醒人们吸烟有害健康，帮助人们建立新的健康习惯。人们对于这种广告牌的看法也是褒贬不一，有些人认为在大街上这样羞辱吸烟的人未免有些太过了，但大多数都是正面的评价。科技融合创意，让人们意识到吸烟的害处。各位小伙伴们，你们怎么看呢？